成养生密码，天气变冷了，有没有发现这周边的酷酷扫声音好像变多的呢？好，如果咳嗽想要用中医来调理身体的话，该怎么做呢？今天很高兴请到的是中医师陈朝龙陈医师来到节目现场，医师早安。主持人早。观众朋友，大家早。好，医师哦，首先我们讲这个气温骤降哦，对于这些支气管哦有很大的影响，对不对？如果我们中医上呢来这个调理这个咳嗽的话，我们先来讲咳嗽好了。其实中医呢咳嗽分蛮多类型的，对不对？对，其实中医把咳嗽简单分为两类，一个叫做外感咳嗽，一个叫做内伤的咳嗽。那外感的咳嗽跟现在讲的感染型的比较相似，就是感冒。对。那内伤的咳嗽可能就是因为慢性的发炎，身体慢性的发炎，它反映到我们呼吸道了，产生它黏膜的一个反射的动作，我们就叫咳嗽，叫内伤咳嗽。好，所以外感的话呢，就是等于是说你需要去治疗它，把细菌给消除嘛，对不对？那内感的部分呢，我们该怎么样来做调理呢？其实内感的部分就是你要保持身体的平衡。好，我们讲中医讲哈，阴阳表里，寒热虚实，你把它调好，大概内伤的咳嗽就会慢慢痊愈，慢慢痊愈。是，但是需要蛮长一段时间就是了。当然站在医疗的立场时间要越短越好，越短越好，是不是 ？OK， 好。那像比如说我如果是内感，就是长期这样咳嗽，我可以平常就这样咳出来吗？就是这样对气管是好的吗？其实我们要咳嗽，你很难自己去抑制它，除非你借由外力啊。那咳嗽本来都是一种反射的动作，就是身体上有发炎、黏膜发炎的，它必须借由咳嗽来缓解它身体的不舒服，它喉咙那个刺痒感，所以借由咳嗽把它做一个缓解的这个动作。好。但是我如果一直都不管它就是每天就这样照咳的话，这对身体会不会有很大的影响？当然，很多疾病是从小的地方你就要去注意，要不然它会蔓延到其他的器官，会影响到其他的器官。比如说，你现在咳嗽不治了，它可能到你的鼻咽，可能到你的肺部不只有肺部，你甚至其他的这个消化系统也会受到影响。OK， 好，那这个内感咳嗽来讲呢，其实最主要就是因为你的气管太干燥了嘛，对不对？我们要润喉一下。在中医上呢，有哪些润喉的好药材呢？中医常常用的润喉药，比如说我们用的这个胖大海、甘草、桔梗这都蛮常听到的。对，麦门冬这个杏仁贝母这个枇杷叶，这个都非常容易取得，而且味道都不错。这些都是可以每天使用的吗？可以，不要过量呢？其实这些东西我们建议是多吃无妨，是不是？应该是说你依照你喜欢的味道，你喜欢那个这个天然草本的这些东西的感觉，你自己去调配，而不是说一定要有一个成方。所以这个是茶饮嘛，茶饮就是你平常我们泡乌龙茶、泡红茶、泡绿茶，加一点点进去，对，可以加一点进去，也可以单纯只用这些中药材来当成你茶饮的这个基材。就如果担心过量的话，就是赶快来请教中医师嘛，对不对？好，那除了就是喝的东西这个药材的部分之外呢，在我们生活上应该也要特别注意哪一些呢？当然咳嗽的患者，经常会容易咳嗽的患者，你应该注意自己的运动量是不是够，还有睡眠非常重要，睡眠要充足。对，睡眠是影响咳嗽很重要的因素。在临床上很多患者他好几个月、好几年的咳嗽不会只因为他就是因为熬夜，对，那作息的时间不对，睡眠的时间太短所以我们都建议第一个一定要睡眠充足，那饮食上也要找一些比较滋润的东西吃不要吃太刺激的比如说这个辣的啦、炸的啦、甜的啦冰的。那尤其在喝水的时候，也不要喝得太热太凉都不好，温的就好了。太热太凉都不好，对不对？而且量也要控制好。有时候我们认为说感冒要多喝水，其实水喝多了，而且热水喝多了，反而造成它这个黏膜上的刺激太严重，它反而会有一点轻微的灼伤，造成另外一种伤害。OK， 好，那我如果到这个中医诊所的话，平常的话我们会索取一些什么样的药材来做保养？就是说在食物里头的话呢，在食物里头，平常我们用一些党参黄芪杏仁茯苓白术半夏啦、陈皮这个都是我们在临床上用的很多的这个关于治疗咳嗽的中药。其实很多的药炖汤品里头也都包含这些药材，对不对？是。所以民众呢也是在平常的时候就可以做好这些保养了。是。OK， 好，今天非常谢谢陈医师来到节目现场。